有条件的朋友可以动手做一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农村小花匠。近年来花友们对绿萝的养殖特别感兴趣，因为它叶片浓绿，四季常青，并且能吸收空气中的甲醛、甲苯、二氧化硫等有害气体。要想让你的绿萝养得枝叶茂盛，避开这几大错误，你养得比任何人的好。合理的光照是养好绿萝的前提因素。虽然绿萝比较耐阴，但需要的是散射光，夏季高温及强光。没有光照，它就不能进行光合作用，就会减少叶绿素的形成，导致叶片发黄。浇水不足也是引起绿萝黄叶的一个主要因素。我们平常浇水的时候，只是浇湿盆土的表面，而底部根系喝不到水，导致根系因缺水而使叶片发黄。浇水过量，盆土过湿，也是引起绿萝黄叶的主要因素。有些花友平常发现盆土微潮湿，就给它浇大水了，这样容易导致盆土缺氧，而使叶片发黄。有些花友发现绿萝叶片微黄，就给它施农肥了，这样做是错误的。正确的使用方法，我们必须给它报废弃施的原则。过于的农肥，很容易导致根部受到肥害，引起黄叶烂叶的现象。要想让你的绿萝养的叶片浓绿光亮，我们在平时浇水的时候必须注意观察盆土的这个干湿度，用手捏这个土呈伞状，我们就可以给它浇水了，掌握浇得浇厚的原则。好了，要想让你的绿萝养得比我的好，只要掌握了以上几点就可以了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做好了以后，我得把它放到这个太有阳光的地方晾晒它两天。我们先给它配土，这是我原先配好的土，因为我这个根据个人的条件，我是用的这个煤球渣，煤球渣和这个腐叶土，它栽植这个菌子量是最好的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分株的这个小苗子进行给它栽植。选盆吧，你不能选这个过大的盆，我选这个是140的盆子，140根据这个植株的大小
首先把这个盆子给它垫上一部分土，把这个肥猪的这个小苗子给它放到正中，这个根长的情况下，你可以稍微的轻轻的把它上下按一下，你必须得埋，把这根全部埋稳，这样肥猪完的这个小苗子我都栽完了这一颗。其他的按同样的方法，你把它栽上，栽上以后吧，你不能急于浇肥，用这个吸耳喷壶吧，给它把这个盆土给它喷的这个温潮湿就行。过两天以后，你可以把这个盆土给它浇透的，浇透了以后，你最好是这个季节放到这个有阳光的地方，放到有阳光的地方，叫它接受阳光进行光合作用，它还苗还得很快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我是农村养花匠，买回去的这个小叶西红柿。